平常走在路上，不少人经过水沟都会特别留意东西，抓紧一点，因为不少东西都可能会掉进去。那你知道最常掉进水沟的东西是什么吗？应该是那个戒指或是首饰之类的东西。我觉得是 AirPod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有朋友掉进去过。AirPod 会担心掉进去吗？就是会经过水沟会特别小心这样子。对，光是去年一整年，台北市环保局就从水沟里捞出超过900件失物，其中蓝牙耳机稳坐榜首，共找到352件，钥匙则排名第二，第三名则是手机，其他像是信用卡、悠游卡等体积狭小的东西特别容易掉进去。近期环保局更接获有民众不小心掉了家族传承的戒指，还好最后找了回来。过去以来排行榜第一名就是捡到钥匙，那这最近几年呢，因为拜科技之势，所以最常捡到的是蓝牙的耳机啊、在马路行走的时候不小心会遗失这些小小的掉落物。24小时之内呢，我们接到通知，赶快协同失主了遗失的主人，我们赶快到现场来把它捡拾回来。1通1999，清洁队员即刻救援，在水沟里挖呀挖呀挖，替民众找出不小心掉进黑洞的随身物。民视新闻陈然、李一汉台北报道。